一组爱情高级定制中，迪丽热巴和张馨予同框照曝光。照片中，热巴亲吻张馨予侧脸，超亲密。两人一个穿红色，一个穿绿色，和黄景瑜等人合影比耶，又美又甜。网友们纷纷调侃道：“两个甜甜的美女啊，这个事儿不要让大家都知道了，这帽子太重。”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